花莲县凤林镇模范父亲日前选出镇长林建平，12号的上市邀请了模范父亲们到公所披挂彩带合影留念，为这些承担家庭重担的父亲们留下他们的光荣记录。而镇长林建平表示，透过了专业摄影师的镜头，将每位模范父亲最帅的一面呈现在照片上。7月22号的表扬典礼，再致赠给每位模范父亲。镇长林建平12号上午是邀请的模范父亲们能够到公所披挂彩带合影留念，为这些承担家庭重担的父亲留下最光荣的记录。镇长林建平表示，透过专业的摄影师镜头，将每一位模范父亲最好的一面呈现在照片上。7月24号在凤林国小活动中心也将举行表扬典礼，当天再致赠给每一位模范父亲。年轻，为了我们家庭，为了我们的小孩在奉献，年长之后，再为了地方上所有的公益的活动，来做一个志工，所以说在凤林镇上都是表现家风，做人诚实，然后和善为乡里这个部分，那我们更应该将他这个表扬单位凸显出来。所以说我们这次改变了我们所有的一个获取为模范父亲的所有的家庭，我们不再限制今天授奖我们中午的餐席。那以往是每个获奖的一个家庭都有限制3个人来参加餐叙，我们这次的公所特别要求我们承办科室我们所有授奖单位，只要是直系亲属，不管女儿、女婿、孙女，所有人，我们没有人数上的限制，因为我们凤林镇公所想要借由我们模范父亲的表扬，也让所有受奖的家庭，他们所有的我们一同都来为这次的获奖我们来庆祝。镇长林建平指出，今年的模范父亲表扬大会在7月24号在凤林国小活动中心举行。届时除了公开表扬模范父亲之外，也将会把大家合影的照片装框后，连同礼品亲自的送给每一位模范父亲，也感谢他们为家庭的付出。凤林镇公所站，记者林杰，凤林镇采访报道。